运气好。但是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我承认。运气好。输啊！哎，没关系。你们只是看到我脱鞋，并不知道我没脱鞋。哦，脱了鞋的发力吧。你是不是搞田径的？我不是啊，我是美术生。美术生跑步这么猛呢？腿长啊。哎呀，搞错方向了。东哥啊，这条路谁先打呀？你哪一队的？是这样的啊。你哪一队的？你哪个单位的？我们单位的。你们两个都是哪个单位？单位的。我们是这样的啊，这个游戏呢，本来是阿布当队长的，但是阿布没有参与，而且阿布只能当队员了。队长呢要蒙上眼睛，我们是这片区域，从这个树不能走出去，到那棵树不能走出去。看得到在哪里？戴上眼罩，会有人提示你不能越界，那边会有人保护你，这边撞到不会摔的啊。戴上眼罩，打到人数最多的队员对组队为获胜。你先啊。石头剪刀布来，好不好？大概是这个意思。之前我们演玩过的。好，石头剪刀拿下，不能越界啊！打到的人就淘汰啊！打到人就是等一下出局嘛。哦，我先拿一下。阿狗，阿狗，来，把那个拔河的绳子系在这上面，然后扯到那边去。听清楚规则没有？我们队的淘汰的他蒙眼打我们队员，我们不要。组长要上来啊！几分钟时间？组长最好不要给他们打。几分钟时间？我计时。到时候呢？到时候时间到了之后，我换上眼罩。5分钟。OK。我问个问题。啊，你说。旁边的人可以说话吗？不可以说话。如果说话怎么办？好哦，这是这里站哪个人站着？小虎你就站那里，然后你站在这边。对。他只会说前面、右边这些不行吧？小虎，对，小虎那棵树那里。对，站好。往后面站一点，对，站好。这2棵树不能越界啊，越界要提示啊，打到人直接下去啊，打的最多那个人队伍为获胜。好的。来。好。上来。多少时间啊？5分钟。5分钟。我们队员上去。上去，或者站在外面，就站在绳子外面，要把绳子拉直哦，不然他们来的时候我会把。OK。安全第一哦。左右到哪边呢？我知道，他人来了我再扯。你们站在那里，待会库克自己人都打，我跟你说，我管你谁。打到的就淘汰啊，你站上面拍。好。来，格子酒对着进来。格子酒对着进来。来，检查眼罩。我站这边吧。打到就下去啊。哎，可以攻击打的人吗？不可以。那我被你打死了，这会。小严，你是打一个，除了小严以外，谁都可以。搞点音乐。小鸡说明要跑起来，他过来的你要躲起来。等一下，我换歌。唱啊，继续搞点音乐，唱大点。我来放我歌吧。啊，你放。哦。我站起来放。来这边，你连了蓝牙没带蓝牙音响用？没带，只能这样。要晚上带。等一下，我来放。QQ， 别玩手机了。懂吗？好，我在搜呢。要听，等一下。只要网易云有，我知道你要搜哪首歌。别出界啊！别出啊！来。打到了就下去啊！这不是打自己人。开始没有？开始了。不要放胡一觉得你傻逼啊！他放的。别傻。不是我放的，几个死？哎，阿辉，搞作弊是吧？你搞一下啊！搞手法啊！搞手法。来，开始没有？开始。看得到的。看不见。没有，这边没有，这边是过界了。别说话。上来，别说话。
周杂放的，你要妈妈周杂。妈的！放那个凤凰传奇的。回复弹幕，我只说的难看的。打一个，四哥出界。回去检查眼罩，等一下。往下点。从一开始啊。哎，九哥出界，不算了，不算了。出界了，出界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别说，这一套怎么办？哎，这样3个人，3个人是吧？我叫谁？好，再打我，好。声音。打不到马太大了。出界了，出界了。哎，检查，没有来，头戴3个鱼，章鱼站出来。这出界了，这个出界。在哪里？你现在在哪里？中间，中间，正中间。哦，在哪里呀？到边上了。要不要指挥啊？别走。胡哥，还有2分钟。迷茫了。小唐是不是出界了？哦，不能跑出去啊！好，小唐跑出去。到边上了。胡哥还有1分30秒。出界了。在哪里呀？好，说话。咱们来说话。咱们来说话。喂，咱们来说话。这方位在哪里？直播间。安全吗？前面？安全。还1分钟，胡哥。最后1分钟都要说话哦。说话。说话呀！最后1分钟都要。全部要说话。你们还有声音吗？哪里？没了，对。对，全正方。到了吧？最后30秒。最后30秒。
好了好了，顾哥，时间到了。一个都没打到。那顾哥，啊，你要进去躲的。没事，这根本看不见，我告诉你。来，刘队长，这桩太大了是吧？太大，你很累吧？很累。顾哥，你打了几个下来？3个吧。滚哦！你鼻子都出不了气。玩不起是吧？我刚才没有看到鼻子，但是看不到呢。看不到，本来就看不到。进去啊！鼻子跟我都没有。3个。看不到的，喂。那你拿着，我去了。你过来拿着，来，你过来拿着。我打了几个？你好像2个还是3个？我打几个2个。我他妈才2个。下去。3个吧。3个。集合。放音乐吧，随便你放你自己的音乐吧。没事。刘队长。我看啊，给杆子给你。我操，这个东西都打烂了。拿过来。一样的，就这个好了。我不跟你们开玩笑的啊！好，最好你们跑快一点，可以，你们指着我好不跑了。快一点点。我来就来一个。等一下，哎，加油的啊！哥，这个位。等一下，我检查。没有的，哎呀，那顾哥带2个吧，还有一个，没有，带2个。他要作弊，看得到的。他作弊了，他老是两个。虽然他输我一档，我跟你讲看。不到的。来，你有作弊嫌疑？没有作弊家伙，鼻子透不到气了，这样。那不管了。没哎事，今天好了，好，可以了。等一下，不要动啊，看不到的。没事。打了我。好，好，1，高几个位，预备，开始。不用说话的吗？最后1分钟说话，最后1分钟说话。你们也是。这边是哪里？上面台上面别打。都他妈不说话是吧？说话呀！我现在这是哪里？啊，这你没事。正中间。大汉，别出现啊！打错地方了。这边。有没有人说一下？这里。哎，别出去啊！往后面走。这他妈哪里呀？操！你再看。带一个可以，从小真的一天到晚放歌。没有的。你有嫌疑。来，不要动，9个不要动。来，开始。我不说话，而且这里他没有脚步声。他们脱鞋了，你怎么会有脚步声呢？对啊，这台有点脚步声还好。刚刚打你不一样的吗？我操！自己队友啊，小钱给他干中了，打几指哦？打队友还是打的挺厉害的哦。暂停时间啊，暂停。别浪费时间。啊，暂停20秒。暂停。别浪费时间啊！等一下我先跑，再说。开始。高志球，你不击剑了吗？哦，走，来，这给你。来。哎呦，我操，歹的！不是你又导航又拿开了啊？又拿开，检查。那我要看谁呀？检查。有雷达我要了。看谁呀？你妈看得见？我要看谁呀？你他妈看得见？哎呀，没有看得到的。你他妈的！
来，看不到的你自己别来啊搞的，你不知道吗？绝对没有看到。来，开始。傻逼，你打我了！我是没有打到我。一个后面9个。哎呦，飞！没有人，没有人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我现在在哪里？你在中间，在中间。正中间。你在正中间。这里。好，打到一个。好。来，教练没事，2个打2个，你还得再打到1个才能赢。哦，再打2个才能赢。最后1分钟80声音哦。我现在在哪里？中间。9个。最后1分钟了吗？9个。9个。哎，出去！还有2分钟啊，9个。靠着那个中间啊！我到哪里在中间？中间，还在中间。中间。我现在在中间是吧？对，加油！最后1分钟他们会发出声音。还有2分钟啊，9个。啊，不对，卡8个。在这里，小雅。来9个再给你一个。他。修雅，对，差不多在边上。修雅。右边走，对，往前走是对的。随便打吧，师傅。可以说话了。哪天赢了9个。讲话喽。走。9个。再拿9个。尊师马保国。9个打我呀！9个。就算你在干什么？错，这个边线。在干啥呀？出手是中间，出手。啊，对。快一点啊！出去！9个能不能行啊？这里9个，这里屁股后面，这里9个后面。不打。还有最后10秒。打到小雅。小雅3个。平局。加赛一轮。加赛一轮。那个来，阿布和杜月笙来。来5个。还有。那不是他妈的卡 bug。申哥组先上啊，那我们组先上，我们组上，他们组那个，我们组先上，阿布先上。哎，别刷屏，兄弟们别带节奏啊。双人打。双人打，2个棍子也可以，一只手拿1根棍子。其实最搞笑的是1v1打，很搞笑的，1v1打。要不你跟阿布双人来一下？我打得过他的。蒙眼打呀，蒙眼打，可以指挥的，在前面还是后面？啊，挑个妹子打。啊？什么？毒圈太大了，要缩小毒圈。这太大了，把那个绳子缩一下。把那个绳子这样拉一下，拉过来，这样一个圈就行了。拉到那里了，对，这样一个圈。OK。
啊，松下。对，然后这边。我来站这边。这边拉过来，对，这一个圈。我们对着上。人呢？喂，不是跟我想的足球1v1。1v1打，1v1打。你跟阿布来，戴上眼罩，阿布系上个眼罩。八角笼。申哥，哦，有眼罩了。有了。哦 ，OK， 来，就这么一个正方形。来啊！每人打到对方3下，算头就输了啊！3下啊！来，开始。这他妈说什么？这他妈太快了吧！啊！我操！这他妈太快了吧！再来一把，转一下，你们俩都知道自己定位。转一下，转3圈。是啊，我现在站在这，你站在那，然后你戴上眼罩，你把它安排到另外一边。啊，对，来，我给你戴上。好，戴上眼罩，戴好啊。好，来，戴上眼罩啊，打中3下啊，狠狠的打中3下啊。来，开始。对啊！他们俩都不知道在干什么，他们俩他妈跟蜈蚣一样，哒跑过来。哎，大狠，来，啊，娱乐一下。那，眼罩戴上，眼罩。你干嘛？你故意的。你看我行了。打死哎！打死！来，眼罩。那眼罩。横哥，别打脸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怎么打？你们不会打，不是要这样打，要这样打。明白吧？这样才有效果。你们这样打嘛，跟蛇一样的。这个都是看哪边是前面，哪边是后面。来，眼罩戴好啊。戴什么帽子？戴帽子。你这个发际线这么高，你还拔我的帽子？来，戴好啊。好，戴好啊，往后退啊。来。站这里，一点都看不见呐。你站这里啊。我在哪？好，站在这里，来，开始。哎呀！打到1下了。3下，哎，赢了。打死！被他们打死！我拉蜡烛，再看一下。咋了？没事。哎呦，我赢了吗？赢了。赢了不可能停了。哎呀，李总，那你跟小袁打。我跟小袁打。哎呦我操！我跟 QQ 可以打，那个 QQ 跟小唐可以打。没事，你跟那个小袁打。眼罩。来哦，罗总来。打死我！一个是我的，二个对。我跟小袁打。可以，我跟他来一把。来。这样我跟你来打。打死你！把眼罩戴好啊！裁判。站着。裁判，我给你们拉好，戴好没？我给你们拉开。我给你们拉开啊！来，站这边，跟我来。站这个角度啊，别动啊，别动啊，在这里。戴好没？这个。检查一下啊。哎呀！
哎呀，哎呦，你还能看见啊？我看不见，哦，看不见。等下，这样这样我。真的看不见。好，别想，检查一下，要求检查的呗。嗯，真的看不见。好，可以，站着，别动别动，往后站，往后站。OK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你看他这样看，偷袭，偷袭。我操，打头了，打的都是痛。你死了吧？你死了吧？小心！叫爸爸！叫爸爸！叫爸爸！蒙面打了。服了吧？拿上！打成这样了！拿下这行会！来，给他说一下。牛逼！好，我们队领先1分。OK。这不是他屠杀了，被他们打死了！我操！哎呦我操！哦，这他妈是比赛吗？我操！哎呦我操！啊！哦，太凶了，太凶了，太凶了！有请下一队。啊！